小伙伴们看，《名侦探柯南》连载30周年纪念，我们现在在福冈博多站 AMU 这个商场，在9层。但是大家看到的时候呢，可能除了您住在福冈的小伙伴已经来不及了。咱频道有一位在福冈做博士研究的观众，您要是柯南粉丝可以来看，这也特别逗，拿喷漆罐在喷这30年，哈，把琴酒画成了这样。都30年了，都从平成的福尔摩斯变成了令和的福尔摩斯。哎呀，小伙伴们，我俩没进去，我觉得2个人含税4000日元，就是200块钱，就特别短，就是你看，就是这儿是门，进去这样绕一圈，那儿就出来了。现在坐电梯下楼去找个松本清，买一个治这种疼的药，查了查有效成分，买一个药试一试。哎呀，这回受伤反反复复，正好今天来福冈，下午有事情，忙完了正经事儿，现在是下午3点17。这边酒店都是3点才能 check in， 给大家开箱一下，我这是真的开箱，并没有先进去过。1220，好，哎呀，看看哦，还挺大的，空气净化器，放衣服的，然后看，我难得在日本有这么大的酒店啊，这是个温泉酒店。但是现在因为是旅游旺季，酒店都不便宜。这个房间一晚人民币800出头的样子。哎，又忘了带网线了。他们这儿有的时候 WiFi 不一定特别好，但是他们这儿所有的酒店都配网口，你带一个网线就会好一些。上次还说下次出来带，结果就忘了。这个按摩。哦，好贵啊，60分钟7200。然后这个是帮你拖行李到机场，全是禁烟 ，WiFi 的信息，还有温泉的时间。现在是15点19，在酒店录一个回评论的视频，明天发，之后录完就去泡个温泉，因为今天的工作基本结束了。嘿，小伙伴们，收拾完了啊，咱们来回复各位的评论和弹幕，或者跟各位聊聊天吧。我还是准备了都摘抄下来每一次。博哥好，报告下3月31号首马的成绩，3小时54分01。了不起！12月底咨询您的34岁女性跑者半马151，问能不能首马破4来着？当时您说很难，后面看到一位女博主说，耐力不错的女性跑者可以按照半马乘以2+10定目标，就还是定了破4，达成目标很开心。祝博科伤早日全好，真棒！我当时真的觉得，我到现在您要告诉我这成绩，我都觉得很难，因为我很早半马就能跑1小时51了，而那个时候我全马成绩就我拼了命的跑，当时最好成绩是4小时16哦，所以看起来还是我不够了解，就是每个人其实都不一样，就是怎么说呢，各有各的擅长的点和发光的点，恭喜您，恭喜您！回评论的录播弹幕好像帧率低了些，导致同样的速度看不清楚要暂停。那这回头我优化一下是有办法的。中了北京服中心21号比赛，从去年6月份开始有规律跑步，那到现在差不多是10个月。10月跑了成都全马420完赛，没有受伤。回来以后觉得自己行了，开始加跑量，加到了340到360就不行了。右腿胫骨内侧受伤，这个伤困扰了一冬天，反反复复，加跑量不行，上强度也不行，
春节调整了一段时间，觉得好了，跑量大概260到280一个月。开春加强度觉得行，就连着2个星期跑了2个30，也加了强度课，结果又严重了。现在离比赛不到3周，想跑3小时45，心里没底，伤总不好。其实这个伤也能跑下来，可能代价比较大。这个伤现在就是我比较大的心理负担了。您有没有比较好的建议？女性35。哎呀，这个伤其实是很常见的伤，就是你看大破节说在非洲训练一段时间，在肯尼亚，也就是说没有一天腿是不疼的，就要么就是胫骨的应力综合症，要么就是像我这种叫胫后肌的肌腱炎。这个没办法，因为绝大多数就是东亚的基因。就大家看自己的脚，说了很多次啊，如果您是大拇指是最长的那一个脚趾，那多半低足弓，而且脚会比较胖乎乎的，然后呢会略微的，可能有的人甚至有一些扁平足，这就是基因问题。有人他那脚里头还多一块小骨头，那个是造成足弓低的很根本的原因。而足弓一低呢，您的这个脚呢就会外翻，然后呢这个胫后肌腱就是脚踝内侧的这条筋，它呢又是主要的功能就是让脚内翻，它等于你就老拉扯它，而且它又从那个脚踝内侧那大骨头尖那骨头后边绕过去，所以那儿就有可能有所谓的无菌性炎症。这个没办法，我断断续续的犯。我跑600公里那个月的时候也是，但是那次我就硬顶下来了。这次说实话还是心理放松了。你看大河原先生那伤比我厉害多了，但是他因为一直有比赛，然后呢他跟我说从中国出差回来又胖了5斤，心理压力大，说必须得跑步啊，他就跑下来了。我那600公里一个月就这么坚持下来的。那跑完了以后他其实也好了。这个事儿没办法，断断续续很正常。而且您刚跑10个月左右的步，您的强度就大到，咱们先不说您的340到360公里，就是260到280公里一个月，您现在的年龄和您的性别来说都是极大的强度了。跑步10个月跑这个强度确实是太大了，我觉得您应该调整一下您的训练，因为按您现在的能力，其实3小时45我觉得 OK 的，但是前提是要循序渐进，好吗？所以年轻人厉害，年轻人尤其小伙子能吃能睡，能长得又快，所以呢他才能练得很，效率才高。像到咱们这样呢，效率就高不起来了，就只能这样，给您加油啊！博哥祝福我这次半马冲140，那妥妥的138了，是不是？136，好吗？太喜欢博哥这期视频了，我总结了一下我喜欢的一些点，哎呦，说的我都不好意思了。如果不受伤，说明训练有问题；受伤跟生病是训练的一部分，学会跟伤病共处是通往精英跑者的必经之路。温室里的花朵是跑不了马拉松的，只要是成年人健康就顶着心率跑。对，您没有打健康2字，就是您如果真的经常体检，并且体检很全面，主要是心脑血管啊，如果没问题，真的没问题。其实普通人是这样的，大部分时候我们体检能覆盖绝大多数的跑步可能造成的隐藏的疾病，无论是心脏的问题还是血管的问题，就是像什么，比方说你有没有高血压、心脏心电图有没有异常，但是只有一个东西可能是个小隐患，就是脑袋里的这个，有的人会有天生的动脉血管瘤。哎，我妈就是这样，就是你这查不出来，天生的。但是呢，随着年龄增长，你血管越来越没有弹性，或者有高血压，它就有破裂的可能。这是唯一一个体检做不了，您不可能体检做个脑 CT 嘛，对吧？但是这个现在你只要不做脑 CT，基本上是查不出来的。只有这一个隐患，我认为，如果您年年都正常体检，健康的成年人就顶着跑，没有事儿了。另外一位，我猜您可能就是那天直播跟我说腰的问题影响脚腕的，因为直播那个弹幕我看不见名字，仔细看了您疼痛的位置，腰底部的肌肉、韧带、挛紧和筋膜慢性炎症刺激到了腰5底，我都不知道这是不是念底1神经根。哎呦，
就会引起其所支配的踝关节周围营养不好，从而会出现运动的正常损伤、恢复慢，甚至久经不愈。疼痛是身体的警示，不要盲目利用封闭组织等损伤感觉的治疗方法。经验是骨盆前侧的拉伸20到30分钟，右侧胯部的拉伸20至30分钟，腰底部辅以膏药贴敷。哎呦，您有心了，学医的就是不一样，我都念不顺。所以我这个应该就是胫后肌的肌腱炎，因为我的足弓比较低，而且呢，我们跑大阪城的那个路线，大家知道都是硬折返，180度硬折返，又要就是向右拐的那种。我就是那天跑完那个321那天，就我还发了视频，跑得挺猛的，因为那321的3和2都要有一个180度的硬折返，折得特猛，就等于有一个急停右转嘛，应该是有拉伤。就是他那个拉伤是建立在之前这几个月的高强度的训练下疲劳造成的。还有小伙伴说，是不是因为跑步的时候累了，踢到了脚踝，就是左脚踢到右脚踝，是会有踢到，但是应该不是这个的原因。我经常会踢到，冬天的时候，我出门跑步，脚踝内侧都贴一块胶布，因为太冷了，北京那个时候就一贴它就裂了，你知道吗？一踢到。谢谢您啊，我一会儿查一查您说的这几个地方，好吗？如果字读错了，就抱歉，大家弹幕纠正。博哥今天跑步的感受在您这儿贴出来，感受是和一个城市建立连接最好的方式是跑步，每到一处的心情，看到照片时再一次体验清楚而深刻，处处都是细节。跑步初期惊喜于风景，跑步后期沉浸于自我陪伴，一路风景一路心情，细细体味涌上心头。回程的路更加专注于脚下，周围熟悉而亲密，终点不在终点，不期待方能沉着。河流灯光是那么的美丽，树木倒影是那么的多姿，了不起。在桥上告诉自己肯定可以的。跑道上仍有人在奔跑，氛围很好，听着看着大破节跑步的音乐视频，像大破节一样奔跑10公里了，感觉很好，留下了自拍，还是那个少年，微笑的、舒畅的、平凡的、满足的。渐渐下起了雨，雨中的大破节，雨中的七步骄鹅，雨中的黑影 TV， 雨中的跑着的人们，我家属都感动了。哎，是这样的，就是跑过一个城市跟去过一个城市是2种感受。我第一次去纽约跑马拉松的时候，那是第2次去纽约那个城市。第一次去纽约是跑完芝加哥马拉松，然后就严重的流感了，在纽约没有跑步。第2次去的时候，因为有时差，起得特早，2点多，3点就出门去中央公园跑步，灯火通明，然后有很多跑步的人，然后就感觉真的不一样，就跑过一个城市和去过一个城市是2种感觉。然后在北京您跑过故宫东西华门之间那条路，那和您早起看完升旗，再到国旗班那儿看完，有的时候会有合影，然后再从午门那条路走出东华门或者西华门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李老师好，别，您客气了。我有个问题是，我现在是后掌落地，能跑个半马膝盖就疼了，要换成前掌吗？您换不成前掌，因为从后掌到前掌落地其实是您的能力和力量的变化造成的，而不是模仿出来的。跑姿是训练的结果，不是训练的过程。不过跟我受伤的位置差不多，拍了核磁显示是胫后肌肌腱加什么肌的肌腱损伤，可以参考这个视频做一些复健啊。是的，是这个地方。我虽然没有拍片子，因为在这边诊疗就分级的会比较的明显，就不像说让我在北京的时候，我家里就在医院工作了一辈子，我想看什么病都非常的容易。咱们实话实说，但是呢，在这儿就不这样，而且我也觉得可能没必要。我现在的疼痛情况是这样的，我甚至单腿负重体重都没有任何感觉，
只有跑步落地的时候会有疼痛感，就是有刹车效应的时候，尤其是下坡的时候很明显，上坡其实是没事的，就伤的很轻。但是这次像我刚才说的，没有大黑原先生的那股气儿了，因为连着2个赛季的高强度，其实是连着从2020年的大年初一到这次大阪马拉松结束，一直都是提着一口气。你们想想都多少年了，得有4年多了。前3年是一直为了等那一刻能够有比赛，能够完成波士顿。波士顿完了之后，其实已经是去年年中了，就第2个 Q 了，对吧？昨天有人说别想着今天是4月1号，今天是第2个 Q 了，是不是又要承前启后了，对不对？打工人嘛。然后去年刚到这边又比较的忙碌，适应各种东西，然后紧接着呢加入跑团，其实我没有怎么放松自己，然后就是秋季和今年春季的2个很拼搏的赛季，我就想歇一歇了，歇2天啊。博哥您好，最近购入了 Insta360 Go 3，也想学着记录跑步日常，请教录像使用的模式和参数，请教不敢当，请教不敢当。祝博哥早日康复，谢谢您。就是用那个自由比例录像，然后1440p 50帧。我觉得几个比较关键的就是，虽然帧数高的时候在暗光表现会更差，但是跑步视频还是要录到50帧。但是好像哔哩哔哩现在如果不花钱只能看到30帧是吗？哎，这个不好说吧。1440p 50帧，然后呢，生成的时候会生成到1080p，就是1920×1080。其他的呢都是就不要有颜色增强，也不要有就是曝光增强，都不要，就 OK。然后防抖也是后期在它那个软件里导出的时候再加。大体重并非肥胖的跑者有什么办法在不掉体重的前提下提升3到5公里成绩吗？它这特别长，我总结一下，就是是练块的，不想丢维度。这种呢，既然您也知道这个情况，3到5公里我觉得体重的影响不大，您可能还是太担心了。说实话啊，我觉得，正常普通人跑步跑不到很掉肌肉的程度，您可以试试多跑跑。您说现在跑10公里或者怎么样，第2天影响您的力量训练或者影响状态，其实是因为您的这个训练您承受不了这个跑步训练。那3公里、5公里、10公里的成绩，其实是和训练能力相匹配的。就像跑量，我总说跑量是决定成绩的，但是其实它俩是互相的。就是你看我现在我能跑这个成绩，我就能应付1个月500、600的跑量。我1个月能跑到500、600的跑量，我就能达到这个成绩，它是互相的。就是能跑多远，能跑多长，跑完第2天还能不能再跑，都是能力的一部分。所以您不能说我现在跑完以后觉得第2天影响训练我就不跑了。您可以想，您要想办法说，哎，我什么时候能够跑完以后第2天不影响训练？您说呢？试试看，不用太担心掉肌肉。昨天石家庄跑崩了，计划330，实际338，40岁加的中年男性，跑步2年，总跑量4300公里。这个冬训周期近5个月，大概月跑量270，每月1到2次，30到32公里。平时主要有氧比较多，一般的配速是530到550。最近2个月增加了每周1次8到10公里的阈值跑，配速在440左右。平时基本不跑500的马配，抱歉。昨天30公里以前配速稳定在455，35公里以后严重掉速。前半程143，后半程155，想咨询问题在哪儿？是应该增加马配的跑量，还是增加周末的长距离的 LSD 的距离？那首先要恭喜您，这成绩不差了，2年4300公里，想不掉速是很难的。您能不抽筋儿不走下来不走后几公里就不错了，这真心的。然后呢 ，LSD 这个东西是这样的。对您来说现在有用，就是长距离的慢跑，属于慢跑啊，因为它培养您的耐心和耐性。但是您现在的能力和您的目标，我觉得可以把 LSD 渐渐的把这个 S 干掉。
就长距离慢跑对业余选手马拉松拔高，就是创造自己的好成绩，帮助非常小，几乎没有。因为您也发现了，您比赛您要跑4分55的配速啊，对吧？那您如果总跑6分钟的 LSD 没有用的，真的没有用的。那因为你比赛要比那快1分钟，所以您最后说的很对，您现在可以适当的增加马拉松配速的跑量，就是您可以把30公里的 LSD 变成假设啊，变成21公里左右的马拉松配速，把这个变成您的长距离训练，您练一段时间，您试试，前提是不减少每个月的总跑量。垂直振幅怎么改善？扁平足，脚踝力量差，从小也不怎么协调，跑起来感觉会跳。垂直振幅7到8厘米，7到8厘米，如果您正常身高的成年男性就比我高的话，不算大啊。我也是一个非常没有运动天赋的人，但是我其实跑起来倒不会跳。您要知道有这个问题，可以控制一下。黑影兄弟您好，本人42岁，22年4月开始跑步，1年了，2年了，抱歉，23年4月的通州全马338，那您有天赋啊。夏训月跑量300，11月北马313，可以。冬训月跑450，24年3月东京想破3，结果才311，中签了，又中签了。今年的副中心想破3，我觉得您应该差不多具备破3的实力，但是可能不具备破3的能力，因为你跑的年头还不够长，就有可能会出现一些意外。东京按说没时差，赛道也不错，311按照您的这个跑量是稍微的差了一些。我觉得您可以在4月的副中心试试，反正那赛道又平，起跑又不堵，是吧？您就按照4分15的配速起跑，甚至是4分12的配速起跑。因为破3的话，您要是真的按照4分16、17的话，有可能就又有难度。因为什么我说您跑得少，破3有难度呢？就是累计跑量少的跑者越少越容易后半程掉速和跑崩。黑影您好，不记得去年哪一天刷到你的视频，被莫名吸引，成为每天必看的节目。在您的鼓励下，让自己的跑步规律的坚持下来，每个月200加，刚刚结束的3月达到了300加，了不起。到今天也快1年了，半马成绩从2小时左右到2023年9月份的1小时49，再到今年的3月30日的1小时41，但是还没跑过全马。对跑量是基础的观点坚信不疑，对的。4月21号参加青岛的全马了，为了准备这一场比赛，自己按跑步圣经2的3小时45分的10周训练课表一直坚持着，长距离跑过25、27、34各一次。这个冬天半程的次数不少，想让你帮分析一下，以我目前的情况，要在4月21日的比赛中达到345的目标概率大不大？我觉得 OK 的，你应该很大，有可能您跑着跑着就330了。下一个，如果 B 站像 YouTube 那样加广告，肯定是会被骂的。但要您看从哪个角度看问题，对吧？就像刚才有人说了一个什么，我就想到了这条评论，找不到了，就这意思，就是你看啊，我给各位拍摄，然后我剪辑，我发布，这一部应该是过了1000部的影片了，对吗？那作为内容创作者，大多数内容创作者都是非职业的，就是有本来的本职工作的，都是利用业余时间。那么可以说可以为爱发电，但是呢，你终究是希望有一些回报的。那这个回报怎么给呢？你看 B 站今天我做了一个 B 站的调查问卷，他有时候会谈那个对创作者的调查问卷，最后提到充电这个事儿，就是我很多次想说，我一直没说，我觉得怎么说都不合适。就是说充电给您带来的困扰是什么？其中一条他给的选项就是可能在既有的观众群里造成一些舆情的问题。他说的特别对，就是充电打赏这个事情，我觉得是要比广告更影响观众的。
为什么呢？观众是来看我的内容的，对吧？突然有一天我对我的内容收费了，就像我看有的 UP 主把自己的内容变成了那个现在 B 站卖课的那个东西，那肯定是造成观众里边有舆情问题，说你看他掉钱眼里了，你看他不给钱不行了，你看他开始想着变现了。但是变现没有错啊，对吧？只不过这个形式，哔哩哔哩这个充电的变现形式两头不讨好，对我来说挣的特少，还招人骂；对您来说，就逼得您必须要付钱，不付钱可能有的人的内容您就看不到，对吧？那您这么比下来，是不是说，哎，我加点广告，加广告呢，哎，看的人呢，像我有时候看一个人，我现在是这样，因为我知道两边的收入比例，所以呢，如果他两边都有频道，我就看那边的，这样他收入高一些。我是付费的那个账号，我看不到广告，但是付费账号的那个钱也会分给这些人。那这是一个三赢的模式，观众、创作者和平台都能挣钱。而现在哔哩哔哩这个是两头不落好的模式，您琢磨琢磨，就是这就是世界上都是这样，谁都希望自己的劳动得到回报，但这个回报可能是各种形式的，只不过这个形式要让更多的人能接受才好，您说呢？我就是因为抽中纽约马拉松上网找资料才找到你的视频，算来纽约马拉松是没人呢。哎呀，是啊，纽约马拉松想说的特别多，当时就总在分享，有吐槽的，有分享的，有传授经历的。想问问博哥每天晨跑的流程，从起床到出门一般会干些什么？大概多长时间？我起床第一件事是把手机的睡眠模式关掉，然后呢，看看昨天睡眠的质量，然后称个体重，之后就做水、沏咖啡、喝咖啡、看电视，看完电视上厕所，上厕所的时候回邮件，处理事儿，看看今天有什么新闻，然后之后就出门跑步。大概从起床到出门，如果看电视时间长呢，就1个多小时；时间短呢，就不到1个小时。所以我起得早，我特喜欢早上起来那个安静的时间，而且有的时候我家住的楼层不高，能听到路上路过的人的脚步和谈话，或者是汽车，在那个环境下特别微妙，特有意思。是不是短跑速度快算是力量型跑者？也不一定，也不一定。大部分人其实都不是力量型跑者，就是东亚的人种几乎不是。但是我可以给大家举个例子，你们看川内优辉就是力量型跑者，哎。你们看大破节就不是力量型跑者，你们看大河原先生就不是力量型跑者，但是你们看田中先生就是力量型跑者，本田先生也是力量型跑者，平田先生不是， Maki 桑也不是，差不多吧，就这感觉。OK 了，今天是特别长，录了25分钟了，家属又该做字幕了，我生成张视频，我们就去温泉了，好吗？那这么着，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下回再见。